小师妹，你不认识我们了吗？不会吧，你不会真的六亲不认了吧？哎，你还记得我是谁吗？我六亲认不认跟记不记得你们有什么关系？我绝对不可能有你这样的孙子。看，我好像有个重要的事情忘记了。想不起来就别想了。你的身体有没有好一点？要不要再休息一会儿？我想起来了。听到这话，其他三人顿时被吓了一跳，紧张地看着他。先前在燕府外面的时候，我的凤凰生火诀就领悟到2层的点上了，本来想突破的，结果罗彦中出了事儿，之后又遇到好几批人，就把这事给抛到脑后，怪不得我一直觉得有什么事情不上不下的没做完。不是，都到这时候了还要卷？趁着现在这地方安全，我先领悟一下啊，你们帮我看个场子。时间一点一点过去，他成功突破到了凤凰神火诀的第2层漫天火雨。看到其他人还在修炼，他十分欣慰且没有去打扰。他仔细地看着墙上雕刻的文字，上面的内容说的是燕家本来是普通人家，某一天从天上掉下来一块神石，他们顶礼膜拜，从神石中获得了力量。叶玲珑很想直接略过图上的各种自我吹嘘，但他一直走出去老远了，内容还是在吹燕家的丰功伟绩。小师妹呢？我那么大一个小师妹呢？怎么修炼着人没了？2种可能，要么是当场驾鹤心血，要么已经是走火入魔了。啪的一声，罗延中挨了一巴掌。叶玲珑她真的不见了？不会吧，她不会丢下我这颗果子跑路了吧？我自割一腿救她狗命，她竟然吃干抹净，负心薄幸！胖头正哀嚎着，忽然间他下面啵的一声长出了第3条腿。别嚎啦，还给你，从此我们两不相欠。你干什么？我费尽心思把它给割掉了，你给我长回来干什么？我是为了救你。说实话，3条腿不好骑兔子，中间那条不想要了。这时罗延中和穆萧然表情复杂地盯着胖头。干什么？我一个成熟的果子还不能决定自己有几条腿了？小师妹，这果子有没有性别啊？没性别。我不管，你赶紧给我整一下，我也要和你们一样2条腿跑。给胖头做完了割腿手术之后，我说你们为什么都长2条腿呢？原来2条腿比3条腿好用啊！他们4人重新出发，顺着密室的通道一直往深处走去。燕家的人为了保护那一枚天上掉下来的神石，特地建了一个地宫供奉它。叶玲珑看到神石，心情雀跃。小师妹，这神石好漂亮啊！是吧？我也这么觉得。我们把它带回去放清玄宗正宗吧。好啊，好啊。正宗？你可真敢想啊！你看燕家都被震成什么样了？罗延中刚说完，嗖嗖嗖的3个眼刀子朝着他飞了过去。这乌鸦嘴！好漂亮呀！这块石头配得上我胖头的气质，我想要它来给我造个新房子。胖头小手一伸，轻轻地摸了一下他未来的新房子。胖头摸着摸着，忽然看到了神石上贴着的一张纸条。叶玲珑，我不识字，你给我看看上面写的什么？所有人放眼望去，看到纸条上面的字，全都给愣住了。哎，别碰它，它会裂！裂了！叶玲珑，这块神石它真的裂了！哇，我的新房子！就这材质，你也不怕住进去就把你给埋了？胖头顿时就不哭了，里面出现了一团柔和的白光。叶玲珑上前一步，好奇地观察着这团白光，一双好奇的大眼睛往他这儿一看，只见他爪子一抬，一脸傲慢地朝着他丢了一团光芒，仿佛是在恩赐于他。
叶玲珑顿时感觉到了全身上下充满了浓郁的灵气。只见那只巴掌大的小兽从蛋壳里跳出来，直接跳到了他的脑袋上。完了，叶玲珑，你完蛋了！我要是完蛋了，你以为你能有什么好下场？有话好好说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他把你当成他仆人了，他刚刚那些灵力是他的恩赐，你受了他的好处，以后就要养着他了。还有，他现在肚子饿了，等着你赶紧给他找东西吃。宝物没找到不说，又被赖上。叶玲珑，我现在有一个好消息，一个坏消息，你想先听哪个？胖头你就挺香的，要么我去拿去喂他。好消息是，他认定你是他的仆人，他不会伤害你。坏消息是，你迟迟没有给他找吃的，他要生气了。生气就生气，我还生气呢。出门就给赖上，一个你还不够呢，现在还多了个不知道是什么的东西，我能受这气？你还是受着吧，你打不过他。他不懂，为什么是人是鬼是兽，无论是谁，第一选择都是他呀。我的剑呢？我攒了3年才换的灵剑，我不活了。眼看着其他3人被追着满场跑，一不小心还会被咬到，叶玲珑终于知道这小东西是真的厉害了。别追了，不就是吃东西吗？我有的是，你过来，想吃多少给你吃多少，吃到你撑，吃到你饱，不那点事儿。叶玲珑，这里还有一个更坏的消息，你想听吗？他是饕餮。不是吧？他不是这么倒霉吧？给他一个世界，他能吃到自己就是世界。胖头，我怀疑你在胡说八道的欺骗我。作为一只常年混迹在各种生了灵智的花草树木小动物的森林里，那些个动植物想要表达的意思我门儿清。气氛都到这儿了，他除了先喂点吃的拖延一下时间，还能怎么办呢？谁知当他把妖柴的尸体拿出来的时候，小饕餮抬起头来，一脸不悦地盯着他，看起来十分生气。他在质疑你这个仆人的忠诚。不用质疑，压根儿就没有忠诚。他觉得你在用这些破东西打发他，他很不满意。他虽然能吃，但他也不是什么都吃，他是一只尊贵的饕餮。有多尊贵？饕餮一族的小太子。叶玲珑心口一阵抽痛，这运气也是绝了。这货不仅能吃，还挑食。不行，他绝不能让这只饕餮赖上，他必须想办法逃走。凶是小事儿，但烧钱那就是大事儿了，天大的事儿。尊贵的太子殿下，您且等待一会儿。妖柴的尸体需要处理过才能变得美味，相信我，纯天然的食材只需要经过最简单的加工，就能烹制出最佳的美味。小饕餮一脸怀疑地盯着他，将信将疑，但还是耐下心来等一等。小骡子过来搭把手，你把妖柴给宰杀掉。五师兄快来帮个忙，把他宰杀好的妖柴清洗干净。那我呢？师姐，你把清洗干净的妖柴尸体拿个架子架起来。好的。为了让太子殿下满意，他把家底儿都给掏出来了。他在上面涂了几层调料之后，指尖一动，凤凰神火便烧了起来，香味飘了出来。小饕餮的表情从怀疑到疑惑到期待，到最后变成了迫不及待。我饿了。小饕餮就一爪子拍在了他前方的地面上。好好干活，动什么歪心思？这样的美味是你一个愚蠢的凡人能享受得起的吗？将手里的妖柴送到了小饕餮的面前。只见他那么点大的脑袋忽然一下变得巨大无比，顷刻间一口将妖柴吞掉。他嚼着嘴里的妖柴烤肉，眼睛微微眯着，看着就非常享受。3-2口吃完之后，他又拍了拍爪子，催促他们搞快点，
太子殿下等不及了，这点小事都办不好，要你们有何用？这话一出，就连穆萧然都忍不住抬头看了一眼胖头。干什么干什么，做事的时候专心一点。就连陆白薇都忍不下去了。胖头，你到底是哪边的？我当然是跟你们一边的呀，我这不是兢兢业业的给你们做翻译吗？你自己往他那看一眼。他果然正在生气地盯着他们，爪子在地上挠了一下又一下，地板都给他挠碎了好几块了。胖头原来真是他们一伙的。别慌，我有办法，你们好好干活。我尊敬的太子殿下，美食的制作需要耐心的等待，为了让您有个更好的体验，我这儿有个东西让您消遣，您可以一边看一边等，这样就不会着急啦。小饕餮迟疑了一秒，然后点了点他尊贵的头颅，表示同意。当叶玲珑把爱的教育片播放出来给小饕餮看的时候，小饕餮果然全部的注意力都被吸引了过去。招财也从里面飘了出来，饕餮转头看了招财一眼，嫌弃的扭过头去没理他。这种东西一股子腐臭味儿，最是难吃。而招财感受到了饕餮的力量，他也本能的没去招惹。他这不就搞定了吗？小师妹，那个画面上为什么全都是清玄宗的人啊？为了让招财认得自己亲人，招财每天都至少得看100遍，所以他肯定不会攻击咱们清玄宗同门。小师妹你好厉害呀！你这是你学来的驯鬼术吗？这不是我学来的，这是我自创的。也对，小师妹的思路无人能及。师兄，你不是御兽师吗？招财是鬼魂系的，你搞不定，那这饕餮是正儿八经的兽吧？你要不去驯化它看看？小师妹，驯化的前提是我比他强，再不济实力也要对等，比我高出一点也能接受。可那是上古凶兽饕餮啊！我现在过去还没开始训呢，人先没了。罗延忠在生死一线的送餐前线来来回回跑了几10趟，他身子一歪，倒在地上睡着了。他要是再不睡着就没招了。他肚子到底是怎么设计的？我快把整整10瓶的沉睡药水都给他用上了。沉睡药水？你怎么会有那么多奇奇怪怪的东西啊？这是当初我制服鬼王的时候40节新炼制的，后来我让他改良之后给我准备10瓶，一般人喝1滴就能睡上个几百年。小师妹，如果那个人的寿命不到几百年呢？那就睡到死呗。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叶玲珑转身走到石台上。小师妹，你捡这个石头做什么？做研究。又是听不懂的一次。不过没关系，他们也不需要懂。那我们现在要离开这里吗？走吧，我绝对不能让他赖上。叶玲珑临走之前，还往沉睡的饕餮身上贴了好多张符纸。他手往石台上其中一个柱子上摁了一下，光芒一闪，他们瞬间消失在了原地。离开了，我们终于离开那个鬼地方了。跑啊！你们不是挺能跑的吗？陆白薇，我给过你机会，可是你不珍惜，现在就别怪我心狠手辣了。许火珠和你们所有人的命，今天都要留在这里。小场面，别慌，我们是有大佬罩着的。只见叶玲珑迅速地从戒指里摸出了棺材盒子，准备放招财吃点新鲜货。下一秒，从上面跳下来一只大脑袋的小兽，恼怒地吼了一声：哪里来的小东西？原本还嚣张不已的叶玲珑那一群人，如今慌了一批，被吓得转身就跑。你们一个都跑不掉，今天就是你们的死期！别打了，兄弟，听我一句劝，你们也快跑吧！哼，白痴！
行，有本事你别跑，就站那儿，就超过3秒，我把他的头都给你送过来。你跟他打赌，送的为什么是我的头啊？忽然听到身后一道低吼声传来，贺在庭和贺连放下意识转回头去抵挡那只小兽的攻击，准备一剑戳死它。下一秒，令他们震惊的一幕出现了，他们2个元婴期手上的圣品灵剑竟然被这只小兽一口吞掉了。从未把这只小兽当回事的贺在庭和贺连放顿时就慌了。这什么东西？嘴巴这么厉害！哎，当心，摆阵，一起全力对付他！还愣着干什么？趁着他们帮我们拖时间，快跑啊！跑什么啊？他能离开那个封印之后，他连地宫的封锁都能逃出来。从现在开始啊，他已经没有地方不能去了。放任他在天底下行走，会有很多无辜人受害的。对呀，说到底，他是我们放出来的。虽然我们不是什么好人，但我们也不能去祸害苍生啊。小师妹，是这个意思吧？叶玲珑点头，武师姐的觉悟跟得很正确。确实如此，这次我赞同2位师妹所说的话，连累无辜的事情我们不能做。那行，你说我们做。是时候拿出你的看家本领了。罗延中一愣，啊，吹大炮？对，一边吹大炮一边宰杀妖兽尸体。小师妹，这个流程我熟。放心吧，我们给你拖时间。于是遮云城乱闯小破队的烧烤摊儿在阁楼5层重新摆了起来。那只原本疯狂吞食他们的小兽忽然停了下来，目光灼灼地盯着叶玲珑那些人，并且低低地吼了一声。叶玲珑歪了一下脑袋。太子殿下，请您再说一遍啊，我刚刚没带翻译。他说你们刚刚为什么要跑掉？是不是不想再给他做肉吃了？当然不是啦，我们的食材快用完了，趁着殿下您休息的时刻，出来给您找新的食材。叶玲珑抬手一指，指向了贺在庭和贺连放他们。喏，这些都是鲜肉，比死去妖兽尸体要美味得多。这些都是我为殿下您找来的，请您慢慢享用。它们虽然新鲜，但还是烤熟的最好吃。要么，你现在把他们几个一起烤了吧。贺在庭他们几个心脏抖了一抖，而叶玲珑的手也跟着抖了一下。他虽然不是好人，但是生烤活人这个事情他也做不出来啊。太子殿下，不是什么东西都配用我的火烤的，抱歉啊，烤不好吃的食材我不做，我坚守底线，只为你献上最好的美味。听到这话，饕餮有些失望，但贺在庭他们松了口气儿，终于说2句人话了。所以委屈太子殿下您生吃了他们吧，等你把他们吃光了，正好我烤的肉也给你做好啦，完美。饕餮果然转过头去，张口就往他们身上扑。贺在庭见此，抓了一个身边的弟子往饕餮的方向扔过去。他抬手就去抓遮云城主燕震川留下来的那一把绝世宝剑，让他们去死，全都死。贺在庭面上露出了一抹狰狞的笑容。叶玲珑跑到了灵堂的另外一头，随手扭了一下柜子上的旋钮，机关一下子就停住了。哎，你怎么知道这个机关的关闭方法的？原著上写了的，你第一次碰我就知道了。第1句没听懂，但第2句足以让贺在庭再次疯狂。我去了，你之前就知道，那你不关掉？我为什么要帮你关掉？我们很熟吗？虽然我姐夫很多，但你绝不是其中一个。这时饕餮眯起了他的大眼睛，掠过了所有人，朝着贺在庭扑了上去。贺在庭吓得迅速退开，只见那只妖兽凶狠的一张口，直接把城主的那把绝世宝剑吞进了嘴巴里。你别过来，救我，救我，贺连兄救我！若是有机会，我会替你报仇的。太子，他要逃了，先吃那个。
饕餮转过头来，瞬间扑向了赫连凤，可已经来不及了。饕餮很生气，一转头把所有的怒火全都撒在剩余人的身上。不要，不要，微微，你救救我！我是你未来的夫君，我若是死了，你……我马上回去放鞭炮、摆戏台，再给路人撒红包，昭告天下，我摆脱你这个人渣，重获自由。你为什么这么恨我？因为我知道你的深情只是在长辈面前做戏，我眼看着你演了10几年，我见过你杀人不眨眼的那一面，就因为那一眼，我做了1个月的噩梦。我为了逃离，我毫不犹豫地加入了清玄宗，可我每天还是很害怕，怕某一天你把自己的脏手伸向我家人的时候，我只能眼睁睁地看着，却无力改变。所以我希望你死，趁早死。我苦心经营了那么多年，我竟然毁在了今天，毁在了你这个小师妹的手上。你预感的没错，我是别有用心。若我事成你们陆家，后面的话贺在庭没说下去，他只是低低的笑了起来，笑得丧心病狂。差不多得了，你们聊完了吗？太子殿下等不及要吃鲜肉了，我要仗着自己是太子殿下唯一的奴仆就恃宠生骄。哎，搞快点，搞快点！太子殿下，聊完了，你慢用。该死！你们陆家全都该死！你们陆家面上跟我们贺家无所不言，可背地里却藏着贺家，藏了……师姐，别看了。小师妹，我要看，亲眼看着这个道貌岸然的东西，妄想毁我陆家的东西被撕毁啃咬。我爹娘对他多好啊，当半个儿子看待。我哥对他有多信任呢？但凡有东西，必定跟他分享。师姐，结束了，以后不会再有人打你们家的主意了。那些年你做的噩梦，永远都将是梦，随着时间而消失掉，不复存在。不，叶子姐，你平时对人的时候说话那么直白，没想到你哄人的时候说话是那么的有深意啊，一套一套的，怪有文化的。高考语文满分，论文写1篇拿1次奖，你竟敢质疑我的语文水平？小罗听不懂，但小罗觉得十分厉害。小师妹，你准备好了吗？贺在庭用生命给我拖延了时间，我怎么好意思辜负他的狗命？我搞好了。不要以为我不知道你们想搞小动作，你们要是再敢逃，我就把你们通通吃掉。你们逃到哪里都没用，我的奴仆在接受我恩赐的那一刻就已经被我标记了。叶子姐，你刚刚说的大义凛然，什么天下什么苍生的，其实是因为你早就知道自己跑不掉才吹这个牛的是吗？小罗，你变了，你似乎智商有所增长。那么短的时间，他从地宫跑出来，忽略了那么一片一望无际的鬼区，直奔我所在的这个地方，连弯都不带拐的。你觉得还能是为什么？亏得他刚刚还跟着一块心潮澎湃来着，原来小丑仍旧是他自己呀。小事，跟着叶子姐，万事不慌张。尊贵的太子殿下，你看这画面里脖子上戴着项链的小人仔是不是都特别开心，特别好看？傲娇的太子殿下犹豫了1秒，点了点他尊贵的头颅。为了讨太子殿下您欢心，我给你准备了一个更漂亮、五颜六色、闪闪发光，这才配得上您尊贵的气质和王者风范。意外的是，叶玲珑的手工活儿不太好，对尺寸的估计也有相当大的误差。不慌，脖子上戴不了，脑袋上也是一样的。好看吗？太子殿下点了点头。那他以后就归你了。不过我有个事情要跟你说一下，你还是尊贵的太子，但从现在开始我将登基为王，请你喊我一声爹。叶玲珑看他不动，他微微一笑，把太子殿下面前的烤肉拿了起来，
撕下一块，嚣张地放进了自己的嘴巴里。愚蠢的凡人，你找死吗？叶玲珑笑着吃掉了烤肉，还顺手撕了一块递给了身后的人。五师姐，你做了那么多只，你不想尝一口吗？嗖的一下，贴了加速符的陆白薇光速赶到，并张嘴吃了一口。好吃。咚的一声，凶狠无比的太子殿下被一拳头砸到了地上。愚蠢的凡人，你对我做了什么？叫爹，做梦！叫爹，做梦！叫爹，做梦！叶玲珑看了看委屈兮兮的饕餮，你是不是翻译错了？无论我翻译是对是错，我这辈子绝不可能叫你一声爹。这死胖头！作为一个翻译人员，做不到良心翻译，就必须炒鱿鱼。那只要你以后老实一点，认清楚自己的地位，那么你还是当你的太子，我则成为你的新爹，你认还是不认？太子疯狂摇头。你现在去换个爹，可没那个烤肉技术。太子顿时一怔，而且你喜欢看的片子，全天下只有我二师姐会做。你要是不认爹，以后动画片也别想看了。太子瞪大了双目。最后再问你一遍，认不认你新爹？太子犹豫了片刻，在其他三人震惊的目光之下，终于缓缓地点了个头。真乖，这是我新儿子，名叫太子，他很乖的，希望大家以后多多照顾啊。叶子姐，你可要想好了，这是一只饕餮，上古凶兽，大饕餮呀，它那么凶悍，你把它带在身边，你心里边不慌吗？小罗，我家招财凶吗？我每天都带它在身边，晚上还要放出来晒月亮，你觉得我慌吗？而且你这是在质疑我的封印水平。小罗劝说失败，穆萧然接替上场。小师妹，虽说这只饕餮被封印住了，但你也知道，上一个收留他的燕家已经满门全灭了，你应该不希望咱们清玄宗有事吧？五师兄，这点我是经过了深思熟虑的。养鬼本就是大凶，现在再养一只凶兽，他们夫妇得正，可保我清玄宗万世长存。穆萧然劝说失败。小师妹，师姐，你想抱抱它吗？好可爱的，它脑袋上这一圈毛软乎乎的，尾巴滑溜溜的，拎起来特别好玩。啊，真的吗？那我也来试试，真的好可爱呀！我就担心以后养不起它，它太难吃了。小事，没钱了你来找我，咱俩一块养。小师妹，你不说点吗？你们想听什么？想听你到底是怎么降服这只饕餮的。那个七彩神石是可以封印这只上古凶兽的，我拿那个神石碎片做了项链，又在上面刻了新的符文，这才把它的力量给封印住。哎，1个月后的巅峰舞会，你们会参加吗？会啊。那可太好了，再过2个月我们又能见面了。罗岩宗，我觉得你这个人有一点好，就是凡事都往好的想。不然的话，还有什么不好的事情吗？你就没想过你这次回到烈阳殿之后，未必有命再出来吗？你们家首席大弟子赫连放跑掉了，就是让他看到你，你还能活到巅峰舞会？罗延州一愣，他怎么把这一茬给忘了？哎，没办法呀，谁叫你们这些个大宗门人手一张保命符呢？那怎么办呢？念在你这么多天还算是老实的份上，我给你指条明路吧。整容我帮你。整容？你帮我？不是？放心，我有经验。来，你过来。叶子姐，你真的能信吗？行，整完你若是不满意啊，随时可以变回原样。看我的大重生术！啥玩意儿？怀着忐忑的心情，罗延中等了1刻钟。还整残了！这话一出，罗延中那颗上下跳动的心，终于在这一刻崩毁了。叶子姐，
你到底做了什么呀？你不是说你有经验的吗？是有经验，但不多，且不专业。罗彦中哭着从戒指里拿出了一把镜子，这是哪里来的野生长毛怪啊？小事，我的大重生树只长毛发，长不了皮肉。你自己拿把刀，把你不喜欢的地方都削了就行了。我只能帮你到这儿了，剩下的交给你自己。你要是潇洒了，这锅我不背啊。彼时，叶玲珑正在抱着太子玩耍，忽然听到阁楼外面传来了一大群人的脚步声，主角团又来了。糟糕，叶荣月要找的那一把剑被太子给吞了。他在戒指里摸了半天，摸出了一把普通灵剑。太子啊，借你的牙用一下啊。按照他的记忆雕刻了个七七八八之后，叶玲珑终于放开了太子。胖头，借你果汁用一下。胖头怒而大吼起来。14张死帕符。在他用尽智慧搞完之后，他满意的把这把剑插在了燕振川的灵牌后面。啊，对，还插了点煞气。于是他又去薅了招财一把，最后大功告成，完美。妹妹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姐姐啊，多亏你来救我，我们被人困在这儿，你若是再不来，我们恐怕这辈子都要出不去了。发现叶玲珑并没有先他一步发现了城主的那一把绝世宝剑，叶荣月松了一口气。你怎么只看见你姐姐，没看见我吗？我也会保护你离开的。那你现在就保护我离开吧。师兄，我先带他们离开，再回来跟你们会合吧。让80弟和90弟陪你一块儿的送他们出去吧。不用了，我一个人。我一个人送他们确实不安全，辛苦2位师兄跟我走一趟吧。于是昆吾城3个弟子护送叶玲珑他们4个人离开遮云城。就送你到这里了，我们要回去了。可是天已经黑了，你们现在进城没有阵法传送，里面都是鬼魂。你在担心我？江玉征笑得有些得意。叶玲珑不喜欢欠人情，毕竟他们肯放弃跟着主角团蹭经验的机会，送他们出来也不容易。他从戒指里掏出了3张鬼气符，递给他们每个人1张。那这个你们拿着，贴在身上不会被鬼魂侵扰。我在燕府的阁楼里找到的，我用不上，送给你们啦。江于征拿到叶玲珑送的符纸，笑得更灿烂了。他竟然把这么宝贝的东西送给了自己。叶玲珑，我等你长大。不用你等，我也会长大。他说什么来着？他果然看自己不顺眼。这次送他出来，也是为了找个机会跟他下战书。小师妹，我们现在是回去了吗？明早再回去吧，大半夜的赶路，未免也太拼了。我们今天就在这里修炼1晚上吧。小罗，这段时间你跟着我们辛苦了，为了感谢你的一路相随。罗延中眼睛一亮，顿时激动起来。我亲自送你回到通妹那儿吧。为了不耽误时间，我们现在就出发。哎，走快点啊，入夜了，我家招财最后一餐，你别耽误他进食。天亮了，师兄师姐，我们该回去了。这一路上，叶玲珑拿出纸笔，不停地写画画，做总结。这一趟出门，五师姐拿到了续火珠，还弄死了贺在庭。遮云城之行的任务圆满完成，但这一趟行程还是暴露出许多严重的不足和短板。很快，他们便飞到了清玄宗。我回来了，我带着小师妹和五师妹一块儿回来了。大师兄，6师弟、7师弟、2师姐、3师姐、4师姐，你们谁在？快点出来啊！有了上次的教训，这次他回来之前没有通知任何人的，他们为何都不在？不是吧？小师妹和五师妹就要砸在他一个人手里了吗？